过敏性咳嗽来说的话呢，一个呢，它既然是过敏性的嘛，首先它会遇到过敏源会加重，所以有些病人会发现呢，我们一抖了被子，一打扫卫生，或者我一进地下室储藏间，那就开始有症状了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就要警惕，是不是？那再有一个呢，如果